家好，我叫王彤，今年21岁，来自辽宁昌图。我的爱情宣言是：我的婚姻我做主，谁敢拿命和我赌，我保你不会输。是场上的一个介绍人才来到这儿的是吧？对。啊，这介绍人是谁呀？是我的老乡温铁柱。哎呀呀呀，你看铁柱这个萌劲儿啊，咋的，铁柱好不好？好。我老乡好，不是，到底是老乡好啊，还是老乡好啊？老乡好。我看台上小伙挺多的，都挺好嘛。他要找对象，我就来吧，上全程练，正好我在这呢。我给他报一下名，完了，来。哎呀呀呀，你看看这有熟人办事就方便、啊。而且在这一点上，要么我们委任温铁柱同志为我们全程热恋驻辽宁昌图办事处主任吧。啊来，接下来看一下场上16个小伙子对谁的感觉最好。来，场上16个小伙子对姑娘的感觉怎么样？大家可以先考虑一下，请选择。16号小管，我这瞅就不大得劲儿，哪儿不得劲儿啊？哪儿都不得劲儿，从脸到裙子，一直到鞋。那你别瞅。是啊，我这不给你灭了吗？那你闭眼睛。我闭眼睛，我看不着观众了。不用你看。我看的是观众。来，那姑娘，接下来根据你的感觉，最少灭一盏灯。这有点乱套啊！铁柱的老乡，铁柱介绍来的，选的是铁柱，完又给灭了，哎。你说我就在这块看这么多年，我都不明白他这啥套路。我要是灭别人，别人不得生气吗？啊，我怎么蒙圈了呢？你说，快告诉我这咋回事啊？姑娘，你没灭错吧？没有。老乡，我在这帮他参谋。对，老乡就得帮我物色对象，他得支持我。我要是灭别人，别人不得生气吗？你这啥事都可熟人下手是不？对。那问题这老乡也挺大度啊。铁柱没问题呀、啊？没事啊。好，辽宁来的姑娘啊，我们了解一下，来看第一个短片。大家好，我叫王彤，今年21岁，我的老家在辽宁昌图七家子。这次来全程热恋，多亏了我的老乡铁柱的帮忙。他跟我说，全程热恋上有很多靠谱的小伙子，所以这次我就来了。8号来头大蒜，6号来点人面，5号来菜了。我现在在4平一家饭店做服务员，月薪2000。在工作中，我是一个特别外向的人，同事们都管我叫大嗓门。2年多来，我练了一身火眼金睛的本领，见到什么样的顾客，我一打眼就知道是什么样的人。烤牛肉、单边煎肉、红烧鲫鱼，来个金枪鱼。是不是？行，好的，马上啊。点这么多菜，肯定不是两口的，能吃得了吗？别看我在工作中是个大嗓门，和谁都喊，但是我在生活中是个特别内向的人，单独和男生相处的时候，脸都会红，都不敢正式的看对方。5号预言，看我咋样？我看你挺好的，头型特别酷。他不行，你灯都灭，你阿炳行，阿炳的品质，他挣钱还多，他不行。你说人预言哪不行了？他这小皮裤，这小花衣裳的，这小飞机头，多花呀，花里胡哨的。那个有点成熟稳重的，你看阿炳么的，你挣钱还多，还是工头，多好啊。你现在不用说话了，这就我的了。我最喜欢这种，就稍稍就微胖，脸圆圆的。我最喜欢这种小圆脸。那你就为我留灯吧。我必须得留。来，陈阿炳。你好，女嘉宾。你好。我就喜欢女嘉宾这样的。是吗？听你到底。完了，在短片里你说什么样的人，你下就能看出来是吧？对。看我像什么样的人，能办点什么样的事儿？挺稳重的，社交能力肯定特别强的。太有眼力了。那是必须的。那个上期的女嘉宾还告诉我，大哥你做个好人吧。
十一号龙旗。哎，铁柱，铁柱，我这一块我也相中了，你这咋的了？那天我没请你吃饭呢。你不行，你天天晚上不回家，你得啥不回家咋的？我不出去挣钱去了吗？不是，不回家不行。我就相中女嘉宾这样的。不是，长这么好看，我老乡搁家你能放心呐？那你意思你老乡不靠谱啊？不是不靠谱，在家你不放心吗？不是，你老乡靠谱我就放心呢。那你老乡你要说不靠谱，那我靠谱绝对靠谱。那你晚上不回家，你靠不靠谱啊？我不在单位值夜班呢吗？我感觉会说的男人都不靠谱，能对我说就能对外边的女人都能说。我就对你不能说，对别人都能说。那能行吗？对我不能说，对别人能说，对别人能花言巧语，对我就不能花言巧语了，更不行了，是不是老乡？那可不。你说我这到底说还是不说了？你这啥意思？你这天要跟我抢了是咋的？早先那十二号都给我干掰，你还要干掰我呀？那我还惯着你？不是，你俩那是跟我抢呢？哎呀，怎么？铁柱都说你不靠谱了，你还不是我啥呀？告诉你，咱俩都一套号的呢。但姑娘，你看你今天在这儿妥了，有你这铁柱哥在上面，啥底他都给你刨了。对，谁晚上不回家，谁挣的钱多，谁挣的少，全都知道。来看姑娘第二个问题。因为我生活中是一个脾气特别暴的人，爱发脾气，希望他在生活中能包容我。他在外最好像个大男人一样，对朋友特别仗义，办事贼爷们的那种，回到家中像个小男人一样，乖巧可爱，能哄我开心的。最好是能帮我做家务，比如洗衣做饭，因为我对洗衣粉过敏，做饭正在努力学习当中。我们昌图这边的彩礼是10万以上，3金在外，我可以和他的父母一起生活，我能处理好婆媳之间的关系。如果以后生活条件好了，待到双方父母年纪大的时候，我可以把双方的父母都接到一起生活。五号预言，燕姐，我感觉他这就是点我呢。他咋点你了？我脾气贼好，就好到那种就媳妇嘎怼你出我一声不吱那种的。回家了卖萌啥的，我也会。萌吗？他萌啊。你萌萌试试。嘎嘎的。看看。啊，不行，跟我俩比那都不行。我给你来个那个经典的，欢。铁柱，你看着我的动作了吗？欢。铁柱，你这么做没朋友啊？不是你这好不容易相中这一个，干哈呀？你不行，你阿炳，正点。哎呀，阿炳，你哎呀。啊。不行，别说话了，都憋住了。阿炳啊，你真听话，啊，人家说合适你就往上冲啊！不是，我就感觉吧，那个什么，那飞机头那五号那小子啊，真事儿的，不光铁柱说不合适，就是我也说他不合适啊。那他这说一套做一套，就老花了。谁合适？就我合适吗？完了，我在外面就是狼，胡作非为，回家就是羊，你要我干啥我就干啥。你会卖萌吗？那萌是卖不了，那人俩刚都卖萌了，你不行，你不萌不行。他说那萌不一定就有比对他好，是不是？得经常能逗我开心的。对，得卖萌，这都不是个事儿。那你现场做一个吧。就纳闷，我这体格我怎么能卖出来萌呢？瞅我，阿炳。我怎么感觉一个老爷们儿就那么做？快吗？能行啊。那个阿炳不愿意做，我愿意做呀。行，那你做一个吧。来，那咱俩左一个右一个呗。没你事儿了，兄弟。没你事儿了，兄弟。我那铁柱刚教完我呢。你没机会。所以我学会了，你让你。阿炳。没阿炳事儿了，样子。哎，这是卖萌大 PK 了呀，我一看呢啊。阿炳啊，你刚才不是说老爷们不能卖萌吗？你自己品品，就这么大体格子卖萌那得啥样啊？你可不能跟他们一样啊，好好的啊，听哥劝啊。丢人了。阿炳啊，自打出生这是头一回萌是吗？我就从来没走过这个路线，满月时候都没这萌。阿炳满脸通红，你看看。你给个评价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特别好。那个我老乡也极力推荐你了，我觉得你特别